哎，蓝湛，你喝醉的时候干了什么？真的不记得吧？不记得。是了，否则他还不得恼羞成怒把我剐了。蓝湛的嘴唇看起来真软啊，也的确很软。他从前肯定没亲过女孩子，那这下怎么办呢？被我拔得头筹了。可惜他不记得，我要是告诉他了，他会不会气哭啊？哎，他小时候说不定会，现在肯定不会。而且他跟个木头和尚似的，说不定从来都没有动过那方面的心思。不对，记得他上次喝醉时我问过他，有没有喜欢过什么人。有。居然有啊。不过依蓝湛这种惯于克制的性子，必然也是发乎情止乎礼，八成没亲过，说不定手都没拉过。